背景图片，接下来我们希望做的是，当我们点选这个背景图片的时候呢，就可以发出猫咪的声音。那猫咪的声音，它已经在我们刚刚下载的那个素材里面呢，有个叫 MP3，是我们要等一下，这是猫咪的声音。但怎么去播放猫咪的声音呢？在多媒体这里面有一个叫做音效，的东西，它可以播放一个音效。它跟音讯播放器的差别在于，音效通常是播一个短短的声音，可能几秒钟的很快的一个声音，我们就用音效。如果是比较长的声音，比如说一首歌曲，那我们就会用这个音讯播放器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希望是能够播放猫咪的声音，所以我们选音效，对不对？选进来。那音效呢？它播放的声音在哪里？我们点选来源文件，然后上传，然后把那个猫咪的声音上传上去。猫咪的声音就是 kitty 点 MP3， 记得 MP3， 这是声音档案的格式。按确定，好，它就上传上去了。所以这时候音效呢，它会播的声音就是 MP3。那最后一个那所以最后一个动作就是，我们希望是当我点选这个图片的时候，要播放那个音效。所以在程式上，我就要再思考一下，我的动作是我点选画布之后，我希望音效可以播声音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它的动作第一个，我点选画布，那画布被点选，画布被点选呢是画布的哪一个事件？我说咖啡色的是事件，就当这个画布的什么事情发生的时候，你看画布现在有被拖动，这画布被拖拉，或是被画动，用手指头画一下，或是被按压，就手指头压下去。好，那松开就是手指头放开，碰触就轻轻碰一下。好，那我要选择被按压的时候，对不对？被碰触是什么？按压就是被压下去，但是没有放开；被松开就是手指头拿起来。好，那被碰触呢，就是很快压一下又拿起来。所以我要点选被碰触，就 touch， 轻轻碰一下。所以它的事件是在当画布被碰触的时候，我要做什么事呢？我要音效去播放。好，我要音效呢，呼叫音效的播放。好，这样我程式就写完了。好，就是我希望当画布被碰一下，画布就是这个画布被碰一下的时候，画布被碰一下的时候，我要呼叫音效一的播放。音效一是谁呢？音效一是这个就是这个音效一，我要它去播放。它会播放什么呢？播放刚指定的 kitty 点 MP3。好，这边程式就做完了。那接下来我们就可以打包。